嗯，刚走的时候记得把我妈给你带的套餐拿着。嗯，阿姨如果在吗？谢谢阿姨这么爱我，真恶心。但我没带袋子了，你没带我袋子吗？哈，袋子，要哪个？我可牛啊，姐！那是。怎么？你感觉我胃有点痛吗？是不是这个太辣了？啊？我去喝点热水吧。我今天头也有点痛。那你也应该喝点热水。哦，你说有道理，我也喝点热水。对。你家这个笔，哎呦我的妈，没水了呀！你别光甩，你哈了气你再甩，是吗？真的。哎，这有用啊？是吗？还是哈气管用？是不是那么好看啊？反正男主挺帅。你就会看男主。哇，这个好好吃，是吗？嗯，你什么时候又买了个新手链？你都买了多少了？戴的完吗，姐？这是皮箱。嗯，这是我在得物银千惠家买的。现在得物有活动，才100多，而且评论区还有机会抢1000元无分卡优惠券，品牌直发正品保证。你要不要也来一条？不要，你不懂，家有皮箱，万事无忧。哎呦呦，皮箱意味着什么？什么？招财进宝。招财？得物是吧？我现在就去买啊，招财。那我走了，你好好休息吧。好，拜拜。